各位亲爱的小朋友，早安、午安，或者是晚安。不知道你们在什么时候会想起美劳老师呢？ Hello， 今天我们要来上一堂新的有趣的课了。在防疫假的这段期间，老师其实很想你们，常常想起你们那个可爱啊、童趣啊，然后有时候不经过大脑的作品。好，老师常常说我们画画啊，有时候就是你开心你喜欢，不需要思考太多，把你想的内容画出来就会很棒了。这样子的作品是最珍贵的哟。那为了鼓励你们，老师今天来解释一个很可爱的画家。你看他的作品，你会觉得哇，这个人好有趣哦。但是他的作品简单吗？其实一点都不简单哦。好，跟我一起念一下题目。今天的题目叫做眼睛、小鸟、星星跟梯子。今天这个厉害的画家，他的名字叫做米罗。让我们继续看看他的作品到底都有哪一些特色跟哪一些有趣的地方吧。首先，你可以看到老师的底图这一张很可爱的画，你觉得你看到了什么？在他的作品里面，第一个我们最常注意到的是有一个眼睛，就像我的底图这里，你有没有看到一个大大的黑色的，里面框着红色、蓝色、绿色的一个大大的眼睛？第二个叫做小鸟，他的作品里常常出现各式各样的小鸟。第三呢是星星，你觉得星星是长什么样子呢？它的星星有没有跟你想的是一样的？第四个梯子，哇，这个东西好神奇哦，竟然会有梯子出现在作品里面，而且是在这么可爱的童趣的作品里面。那它的梯子又是代表什么内容呢？第五个是每一个颜色都有它的意思。我们最常画画用到的颜色，我们讲的三原色就是红、黄、蓝。那你会发现这个作者的作品里面，它的颜色当然是以红、黄、蓝为主调，之后它还会加入很多不一样的颜色哦。那我们今天就来探讨一下米罗他有多少秘密藏在他的作品里面呢？哇哦，首先我们看到的是眼睛。好，不同颜色的眼睛代表着米罗不一样的心情。一颗眼睛、两颗眼睛、三颗眼睛，你可以发现一个人的身上可能有很多颗的眼睛。那米罗呢，常常会把眼睛放在脸以外的地方，有时候他的眼睛长在身上，有时候他的眼睛长在天空里，有时候他的眼睛就是长在他的脸上。那其实呢，对于米罗来说，眼睛长在不同的地方有不同的意涵。长在脸上就表示它是一颗眼睛，但是有横的眼睛，有直的眼睛，有红色、黄色、蓝色各种不一样颜色的眼睛。颜色的部分我们到最后老师会来做一个解释，但是在这边我要告诉你的是，米罗的眼睛除了当作眼睛，他也把它当成一个伤痕。什么叫做伤痕？就是他受伤了。当他把眼睛放在他的身上，表示这个人已经受伤了。这是一个非常特别的含义哦，所以我们等一下在观察他的作品的时候，你就可以发现，老师左边的这两个人，图底下左边这两个人，上面的这个人身上有一颗绿色的眼睛，下面的这个人的头上呢有三颗眼睛，所以他们分别代表的是不一样的故事。好，那让我们继续看下一章咯。这里老师把米罗的眼睛做了一个小小的截图，你可以发现他的眼睛有各式各样不同的造型，也有各式各样不一样的颜色。再来我们要谈到的是米罗作品里面的小鸟。哇，你看一下老师背景图的这一张小鸟，其实如果你仔细发现哦，这里虽然看起来有很多只，但总共只有4种小鸟。一种绿色的，一种红色的，一种蓝色的，一种黄色的。这个不是老师后置把它 P 图 P 了很多张重叠贴上去的哦。米罗用了一个绘画的方式叫做版画。还记得我们上次上的凸版印刷吗？
如果你用的是板子，你就可以重复的把它印出来。米罗的这几只小鸟就是用这种方式创作，它刻了好几个板子，然后呢把它重复的印在图画纸的作品上面，所以看起来有很多只小鸟，但其实从头到尾就只有4只不同的小鸟哦。米罗的小鸟常常出现在他的作品里面，除了你现在看到的这些造型，随着米罗他慢慢的越画越多，他的小鸟竟然越画越简单。我们来看看这一张图，是他的小鸟绘画的进化史哦。你看第一张，他的小鸟是蓝色的头，有一个像翅膀的东西，再来一个尾巴。其实我觉得这长得蛮像鱼骨头的诶，你们觉得呢？再来到了第二个步骤，第二个阶段，它的五官已经不见了，小鸟剩下一颗头，2个翅膀，根本就是一只翅膀吧，跟后面的尾巴尾翅的部分。再来越来越少，越来越少，甚至剩下2条线，到最后变成一个绿色的点点。哇哦，米罗人在进步，可是他的作品却越来越简单诶。那我们要读懂它，就必须要做一些研究咯。好，再来我们要看的第3个部分是米罗的星星。哇，米罗真的是一个很有智慧的人诶，我们要这样说吗？我都说不出来了，卡住了。因为你看到他的作品上面签了好多个米哦，你看1个、2个、3个，这张作品里面就有3个米耶。小朋友注意哦，这不是他的签名哦，他画的这个都是星星。好，我们先看一下右边黄色这张图哦。这3个大大的米字号是米罗的星星代表，他的星星常常用这种米字的记号出现在作品里。那我们再看看左下角有一个很大的蓝色的，这个呢，这个也是星星。米罗的作品常常因为时间不一样哦，越来越后面它会越来越简单，所以一样是星星，它有了好多种不一样的表达方式。那我们再来看看下一个是什么呢？哇哦，梯子出现了。请问你在这张图觉得哪一个东西像是梯子呢？没错，就是左上角这个黑黑的又附了一点蓝色的像格子状的，这个就是它的梯子。对于米罗来说，梯子有什么功能？梯子可以爬到他最喜欢的天空，远离在人世间的一些烦恼。他想要离开他的生活，在天空上面翱翔，做一些逃离世界的事情。好，所以梯子对米罗来说是一个心理的解脱。我们来看看他的梯子有过哪一些改变哦。哇，像画格子一样，也有弯弯曲曲的梯子，到后面只剩下2层的梯子。所以小朋友其实画画不难哦，简单的梯子你可以用很多不同的方式把它画出来。再来，我们要聊聊颜色对于米罗来说有哪些特殊的意义。刚刚我们看到了米罗的眼睛常常有不同的颜色，甚至他的作品里面每一个区块都有不一样的颜色。红色对他来说就是受伤了，流血了的感觉。红色他觉得很受伤，很难过。那再来，黄色的地方就是我们最常看到的太阳，有明亮的感觉。蓝色的地方不是大海哦，米罗喜欢的是天空。蓝色对他来说就是浩瀚无垠的天空。绿色代表的是和谐，像草地一样，让你觉得很舒服，非常和谐的感觉。那最上面黑色代表的就是黑夜咯。这样子你有没有特别了解它用颜色的意义在哪了？最后我们读懂了它之后，我们要开始实际的验证一下。请问老师刚刚讲的你都记住了吗？如果你记住了，我们就要来看看米罗他的作品有哪一些特色咯。哇，首先这一张是我们刚刚在介绍眼睛的时候说过的。其实这一张画他在画的是很多的公主。哇，天哪，怎么可能？老师哪有公主是长这样的？你们有没有很惊讶？对于米罗来说，他画的公主不是我们印象中那种漂漂亮亮的，穿着很漂亮的衣服，然后有很漂亮头发的才叫做公主。他现在画的是一个公主家里面办的派对。
哇，有没有很神奇？好，你看看哦，每一个圆形，每一个黑色，我们有看到一个黑色的小小的人头，黄色小小人头跟红色的人头，圆形的地方就是人头。那我们看一下黄色的这个大圆形哦，旁边是不是有3根翘起来的线？其实那就是头发。再来呢，下面那个十字架就是身体跟手，最后面的三角形就是裙子，在下面就是它的脚。小朋友，老师平常不让你画的那个叫什么？火柴人，现在是不是就出现了？好，那我们再来看看隔壁的这2个一高一低，我们刚刚说过他眼睛的人，一个人的眼睛在身体，一个人的眼睛在脸上。那有可能在脸上的这个是同时代表着好多个人哦。好，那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他的眼睛，在这幅作品里面竟然就出现了5颗不一样的眼睛，这代表的各是米罗不一样的心情。我们说过绿色的可能就是他很和谐的，那这个和谐的眼睛是放在身上，表示它是一个伤痕哦，所以它不是一个很痛苦的伤痕。那下面这3颗眼睛，黄色代表太阳，红色代表伤痛，那蓝色呢代表天空，所以他把这些颜色放在他的眼睛上面，代表着各种不一样心情的眼睛。好，再来我们要看到下一张作品咯。哇，这张作品你有没有发现里面也有1颗眼睛呢？没错，上面是一只彩色飞翔的小鸟。天哪，竟然是小鸟诶！而且它的这只小鸟，你有没有发现它的翅膀颜色是非常丰富的？下面呢，它画的是一个人，有1颗眼睛跟短短的手，包括左边还有1颗小小的星星。所以这张画里面总共有3个重点，第一个是张开翅膀的彩色小鸟，跟下面的这个人物，跟左下方的小星星，大家都看到了吗？随着老师说过了，随着米罗越来越进步，他的小鸟却越画越简单。这一张画，你猜猜他画了什么？有没有小朋友会觉得左下方那一只看起来像飞机的东西，长得很像小鸟？没错，左下方跟右上方这2个都是小鸟哦。没错，它们2个都是小鸟。那这时候你有没有发现右下角有一个很可爱的蓝色眼睛的东西？其实偷偷告诉你们，这是一只小狗。有没有很可爱？米罗的小狗就是这么简单，这么有趣。他画的是一个人在遛狗的样子。哇，天上有小鸟，地上也有小鸟，那旁边还有小狗跟星星相伴，还有一个梯子哦，你注意到了吗？再来就是我们刚刚讲的那一张小鸟的图，其实它的完整版是这样子的，老师刚刚只是截取一部分。那你就会发现它在中间用一个框框把它框起来，框了米罗最常用的4个颜色。那这里面其实有一只超级大只的小鸟。那黄色的上面呢，它画的是一颗月亮，下面又画了一颗星星。那底下就是它用版画的方式印出来的各式各样不同的小鸟。再来这张图，猜猜老师要让你们看的东西是什么呢？你答对了吗？我们就是要看的就是星星了。米罗的星星好简单哦，你们一定都会画。好，这张图呢，除了星星以外，里面还有很多的人物跟不一样的造型的东西。它其实把它的灵感全部融合在这张作品里。3根头发的人，彩色头发的人，还有一些动物在这里面。请问你发现了吗？再来这张作品，没错，也是要看的就是星星，3个大大的星星在画面里面，我想你应该很容易就发现了吧。再来这一张我们要看的是梯子，有没有看到2个梯子在作品当中？这一张画的是2个好朋友，他们中间有着梯子连接他们2个，包括外面还有很多的星星在他们身边闪亮做点缀，是不是很有趣啊？再来我们要看到米罗的其他符号。哇，米罗其实有很多秘密，老师还没有介绍给你知道哦。这边就请你们稍微大概看一下，以后你在看他的作品的时候，你就可以比别人多知道一些。
首先我们讲的是月亮跟太阳。老师前面列出来的这4个，第一个弯弯的，第二个绿色圆圆的，第三个像什么？像叉子吗？像叉子吗？这个绿色的叉子跟后面红色的这个红色柄的叉子，前面这4个是米罗的月亮，后面的那2个红色的点点跟一个红色大大的是米罗的太阳。对他来说，红色的小点点跟红色的大圈圈就是太阳的意思。那第二个呢，就是音符的地方，有红色的音符、蓝色音符、绿色的音符跟黑色的音符。那你特别要注意的是，当米罗把2个点点中间的线条变成锯齿状的时候，就不是开心的在唱歌咯，会变成烦恼的样子。锯齿状就代表他已经有一些烦恼的样子了。那再来最后面这一个最难懂的，叫做女人，它是由杏仁叶演变而来的，代表的是女生的意思。好，这些是老师补充的米罗符号。小朋友，你如果以后有时间，可以再往回看前面的图片，去找找看里面还有没有这些秘密在里面咯。OK， 我们再来看这一张图。老师刚刚说过了，红色大大的代表太阳，没有错，这个就是一颗太阳在正中间，下方有2个彩色的梯子，旁边围绕的很多简后画的小鸟。这一张图也是很有趣。好，再来，我们就来看看这个厉害的老爷爷吧。没错，正中间照片这张就是米罗的照片，他跟他的作品有一张可爱的合照。这个可爱的爷爷呢，从小呢就住在他爸爸买的农庄里面，每天躺在草地上看着天上，他就看到了小鸟，看到了星星，看到了月亮，看到了太阳，所以这些东西常常出现在他的作品里面。那也因为这样子呢，他对星星有很浓厚的兴趣哦，所以在长大之后，他对于天文学有比较深入的研究，包括他的作品还曾经以天上的星星作为主题，有一系列有趣的作品产生。好，那现在对于米罗的介绍就大概到这里咯。他有很多的小小的符号，小小的秘密，在他的作品里面，你会常常发现一些很有趣的小角落。有空的小朋友，欢迎你上网找一些他的图片出来看看，去解读一下米罗那一天在画的时候是什么心情，还是这里面有藏了什么不一样的故事。等你有所发现，再来告诉我们哦。小朋友，我们现在要来完成我们对于米罗作品的感想与联想咯。首先你可以使用的有黑色的笔，因为老师的纸比较大张，所以我拿的笔比较大支。那你在家里呢，就找你最方便的大小、最方便的大小的纸跟最方便大小的笔来做一个创作哦。好，首先呢，我们就是针对今天上课学到的内容来做创作。老师呢，想要在我的画面当中先画一个，看看这是什么。在我们刚刚上课里面，你有没有印象？这是米罗的眼睛，我一下就画了一个很大的眼睛。那这个眼睛呢，我想要让它就是在人的脸上，所以我这里要再画一颗头给它，附上3根头发。好，米罗的人有3根头发。再来呢，他的身体通常都是三角形的。再来，他的脚都是长这样子，你还记得吗？不记得的人没有关系，你也可以融入你的想法哦。我们不一定要画得跟米罗一模一样。再来，我想要把他的手用这样子很简单的表达一下就好了。再来呢，我想要让这个人踩在一个什么上面？看看，我们今天有学到的米罗风格的 ，yes， 没有错，就是梯子，米罗风格的梯子。这个小女生站在梯子上，然后呢，她想要去摘一颗，这是什么？星星哦！我想要让我的小女孩要去天上摘星星。
在这时候呢，它旁边出现了一只，不是鱼哦，是一只小鸟菲菲在陪它。好，我们今天上的内容叫做眼睛、小鸟、星星跟梯子。当这些东西都有了之后，我就可以来想想，我还可以在这里加什么？哦，或许我可以加一个月亮给它。然后呢，再多加几颗星星，多加几颗星星哦。好，那这样子，我们这一次的创作就可以这样子简单的完成。构完图之后，我们就可以进入下一个步骤，就是上色。在家里如果只有彩色笔也没有关系，你可以慢慢的涂。那在学校，老师就用水彩快速的把它上过哦。好。一个颜色拿起来，我们可以同时画很多个地方，不用担心。好，包括它的眼睛，我也想要让它有黄色的眼睛。好的时候就请你洗笔换颜色。再来红色的地方，我想画前面这里，这边还有这里，这个地方。好，梯子也要一个红色的。再来就到蓝色的地方咯，因为我觉得我的人是在天上摘星星，所以我想要让我的背景有多一点点的蓝色。好，米罗还有一个重点就是它有时候会让画面有部分的留白，所以小朋友你在画星星的时候，你可以像老师这样子很轻松的，我们就把它绕起来，你不用担心说，哎呦我今天没有上颜色会不会怎样，没有关系的，你就可以这样子很简单的把它做一个上色。家里如果没有彩色笔也没有关系，没有水彩也没有关系，你可以用彩色笔慢慢的做哦，我们都不赶时间的。好，我想要让我的画面到这里就好，到这里就好咯。好，这蓝色就越来越少咯。如果你是用水彩，这里你可以用清水加多一点，慢慢的用淡色系把颜色渐层过来，我都有教过咯哈，在学校我们都有上过。只有1年级的小朋友你可能还不会，那你就可以尽量用彩色笔来完成。好，那蓝色的部分我想要先用到这里。再来有一个颜色还没有用到的，叫做绿色。我们知道在他的作品里面也出现了很多的绿色，那小朋友你也可以用绿色。好，假设我想要让这个人的衣服是绿色的。好，再来眼睛的一边是绿色的。可以透过这样子来完成哦。还有一个东西要是绿色的，我希望我的月亮是绿色，和谐的月亮，绿色是和谐。OK， 好，等你画到这里之后，你可以开始再拿起奇异笔，把你觉得有一些可以是黑色的地方，我们把它补起来。因为其实在米罗的作品里面也是有蛮多黑色的色块哦，不管是小点点还是线条，也是有很多黑色的地方。那这时候在最后，你就可以把它补出来。好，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完成一张简单的米罗风格创作咯，非常的简单哦，希望你也可以试试看。